现实，几何抽象加以发展。那霍老师的那个东方花卉，在这样的一个成就上，他们扮演非常重要的一个推动的一个角色。发现了整个世界开阔了，所以他说绘画是要画是世界性的，不是区域性的，不是地域性的。那我们也感受到一个艺术家他怎么来创作，其实他不在为别人创作，他是在为自己做。而这个为自己做呢，也不是一个目的性的做，而是在这个过程里面他感受到快乐愉悦。中部地区的朋友常来，那我扮演苏可的好朋友，当然我们带就半名书家来到这里，对，因为从外面到里面，这是一个非常棒的一个空间。这个建筑本身就是很欧钢的样子，好。交出一切，在学校念书，我就喜欢到外面去学画。所以我一直在我的画风就是从超现实，然后转变到这个半抽象，然后抽象。Thank you.